而且每一个商品也绝对有它适合的族群。吃家里、用家里、穿家里，你跟婆婆拿就好了，你为什么要钱？这个是需要学习的，但是我相信只要学1、2个月，只要好好的学1、2个月。现在的想法就是思想，没有办法用我们现在的思维和